哎，老板，多少钱啊？先生，麻烦您把手机抬高一点。先生，哦哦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放开！我不是小偷。虽然我眼睛看不见，但我心不瞎呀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操，眼瞎啊！撞到我了，知不知道？哎呦，这妞不错，可惜是个瞎子呀。没事儿，哥哥来做你的眼睛。哎，疼疼疼！哥就喜欢这种泼辣的。啊，你。我也好久没动手了，看来今天能好好运动一下。真他妈扫兴！我送你回家吧。哦，刚才谢谢你啊，你是？小偷。哦，是你啊，今天不好意思哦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艾优。浩佳。浩佳呀，不打不相识，以后姐姐罩着你。你可真是自来熟。哎，你的眼睛。天生的。我妈说这上天赐予我的，她从小就教我要积极向上，乐于助人。后面我们就成了好朋友。她等乐观看吧，感染了我。不好了哈。走了啊。走了。红色就是大姨妈的颜色啊。大姨妈什么颜色呀？就是那种颜色，我怎么跟你表达呀？别不开心了，给你分享首歌，超级解压。每次我不开心的时候都听。动呢？怎么插不进去？动呢？慢慢的，我喜欢上了他。哎，嗯，你愿意跟正常人谈恋爱吗？哎呦，你愿意跟正常人谈恋爱吗？不愿意。为什么？我可能一辈子都不了解他，我连他的喜怒哀乐都看不到，我哪知道他看我的时候眼神里有没有嫌弃啊？他可能连他自己都不知道对我是怜悯还是喜欢。而且像我这种红色是什么日常生活都不能自理的人，怎么好意思拖累人家啊？直到那一刻我才知道，我从来都没有了解过他。有一天他说要请我吃饭，干杯。无不无聊呀，非要闭着眼睛吃饭。哎呦，在遇到你之前，我以为闭上眼睛就是盲人的世界，现在我明白了，真正可怕的不是漆黑一片，而是空洞洞的。我喜欢你不是因为怜悯，就是正常人对正常人的那种喜欢。喜欢是骗不了人的。我不希望你的世界再漆黑一片，我希望你的世界里有我，我会做你一辈子的眼睛。我们结婚吧。